我想给乌尔善导演清唱一首《推开世界的门》，是你让我感受到了温暖，我爱你，导演。推开世界的门，你是站在门外怕迟到的人，捧着一颗不懂计较的认真，吻过你的眼睛，就无畏的青春。左手的你呀，右手的你呀，知己的花衣裳，世界本该是你诚实的模样。左眼的悲伤，右眼的倔强，看起来都一样，原来你就是我走失的地方。左手的你呀，右手的你呀，知己的花衣裳，世界本该就是诚实的模样。年少的轻狂，迟暮的伤，都等着被他原谅，原来你就是我回去的地方。谢谢我山。